今天有个新来的同学他有很深刻的来关灵课的体会，他带了他的女儿一起来，因为他的好朋友跟他推荐这个地方，那他也觉得他女儿要去日本念书，那他人生在工作上各方面都有一些疑问，所以他也想来看看关灵是什么，来问问神呢，对他的指点是什么。那我们请他来说一下，他跟他女儿来，他这一个月到底体会了什么？我在一个朋友的介绍下来到仙女这边，那我带了我的小孩一起过来，是因为我的小孩其实我老觉得他心事重重的，不快乐，但他很多话都也不会跟妈妈说。那因为他再来要去日本，又是一个女孩子，其实我都会担心，所以我就带了她来找仙女。那仙女跟她聊了之后，很鼓励她来上关灵课。那我自己也上了1次2次，但是我还是没有很深的感受。那她在上第1次的时候，她就看到了画面要说，她就很清楚的看到，我记得她说的第一幕是她整个人往下坠。往下坠，他看到他的整个的往下看的时候，整片都是花。他讲出来的时候，我突然在想，他是我的小孩吗？我为什么不知道他有这样的能力？后来在聊的过程当中，他才刚好一个姐姐在讲她的状况的时候，他才突然跟我说：“妈妈，这个我以前就看得到。”然后我就想说，奇怪，我带他那么大，我自己身为妈妈，我都不知道。这是他上课第1次的感受。他除了刚刚这一段之后，第2段的课程，他跟我说，他看到他在一个塞外的土堆上站着，看到里面有一个小男生在一个房子还是帐篷里面，好像在做什么动作，但是后来好像很生气的离开那个房子，就讲了几句话。我记得仙女有问他，你记得他讲什么吗？他说印象中记得，但是醒来的时候就忘了。然后又开始更狐疑的是，这是我女儿吗？是她编的吗？回去的路上，就第1堂上课，他大概就看到了这2段。在回去的路上，我们就跟他聊，他就问我说：“妈妈，我是不是最近都在看那种古装戏，所以就跑出这个画面？”我跟他说：“我也有看，可是我没有跑出那个画面。”所以我们就在讨论那个的真实性。讨论以后，我还没想到他会跟我说他要再上第2堂。那第2堂我就没有来。但是第2堂他告诉我上课的状况，我有问他，他告诉我说，我看到一个人上吊，一个小男生吊在天花板上面，他很害怕，但是他没有跟我讲太多的内容，他只有这样跟我说。我问他说，那仙女跟你说什么？他说他没有什么说，后面的内容。后来有一次在第3堂上完课，因为他隔天我要带他去日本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妈妈，仙女要你打电话给他。”我就问说：“打电话给我要做什么？可能跟你说我上课的状况。”我说：“好，我就打去了。”仙女第1电话中，他就直接跟我说，他要跟我讲我小孩上课的状况。我就说好。他就说他看到了一个人吊在天花板上。对，我说我有听他说他是我的小孩。其实我听的时候，我眼泪都快掉下来了。他说我女儿看到有人吊在上面的时候，其实她是很害怕的。仙女引导她再去看一下这个人到底跟你是什么关系。结果没有想到，那个小男生其实就是我女儿的，这个叫前世吗？对，前世。前世。那后来听我女儿更实际的描述之后，她告诉我说，她再去关第2次的时候，她就看到一条绳子从天往下坠，在她脖子这边停了之后一直往她的身体靠，她没有办法躲开。我听了，我自己真的心里还蛮难过的。我就开始感受到说，原来她的不快乐是不是因为这样子造成的？仙女再来跟我讲了第2段，说她看到了一个男生穿着现代的衣服，跪着跟一个女生求婚。对，仙女有告诉我，她看到的这个状况是新娘不是他。对，新娘不是他，新郎是他现在的男朋友。对，新郎是他现在的男朋友，因为他确实交了一个日本的男朋友，但这个男朋友很特别，我好像也没有想要见他。我一直告诉我女儿文化的差异，但是我女儿都跟我说你太古板了。后来从第2段的这个仙女告诉我的内容，我才知道说，
也一直揭开我心里一直会担心的。我小孩本来就是感情其实看得很重，只要他在意的东西他都会非常在意，也让我开始很担心说他去日本会不会又碰到这个人，然后伤了他又重演一次他情伤的那个状况。但是仙女很开心的告诉我说，她又在引导我女儿看第3段。第3段，她看到了一个男生对她很好，带她到处去玩，甚至后来跪着跟她求婚，然后我才松了一口气。她告诉我女儿，后面有一个男生更幸福的等着她，不要执着在现在的这个感情。我整个看完之后，其实我发觉我女儿解开了她的心结。我带她去日本的时候，其实我看得出她的快乐，她不会像以前闷着都不跟我说，她现在都会跟我分享她在日本做什么。也借由这一个内容，我也告诉他，其实人生只要活着，没有什么过不去的，不要让家人为他伤心。他也告诉我好，因为我告诉他后面有更幸福的事情在等着他，所以我很感恩仙女让我女儿先知道了她前世发生的事情，也许她真的将来碰到，她就会有一个结是可以打开的，不会再走到死胡同去。对呀、为情所困，只是当时呢，他在帐篷里面呢吵架的是他的兄弟，现在这个男朋友呢，他为情所困。那时候女的嫁别人了，所以他想不开，他吊死了，也是现在这个男朋友。所以他的结从历史整个打开以后，他就开心了，他知道怎么一回事，他就不难受。那你也不是麻瓜没看到，你第一场看到你自己的灵光，你也看到了龙王啊。对，但是因为我会有一点执着，比如说我第一次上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说，为什么播这个音乐？我就开始在想，为什么播这个音乐？为什么音乐又跳掉了？就会在那边想，就跟着音乐一直转，所以你根本心静不下来。不要跟着音乐。第2段我自己上课的经验是，第2段上课的时候，有些音乐会让我非常的有感觉，但是音乐又切换之后，你又在开始追着那个音乐，所以第1堂其实我没有很有感觉啦。没有看到，所以我才会说，我听到我女儿的时候，我吓一跳，这是我女儿吗？故事性有连贯的，还可以问答。没错，后来我女儿告诉我说，她从小就看得到，要睡觉的时候，她就会看到一些莫名其妙的东西。但是她现在理解了，原来是出有因，所以我也跟她说，可能我听到的是说，人本来就有前世今生，人有一个灵，他会提醒你很多事情，只是我们分不清楚到底什么是真的还是自己想的。很好，今天谢谢你分享，谢谢。